大家好，2022年4月15号礼拜五，现在是傍晚吧，现在天还亮着啊，没到暗无天日的时候，19:05了啊。上个月有个中国女孩哈，她说她被普京，哎，看不清楚，上个月她被普京大帝感动到当场排卵，或啊要给普京生小猴子啊，这个中国女孩现在听说在上海被饿的已经到了停经了，就是不来例假啊，是吧？有人说这个世上并非只有男人是用上半身下半身思考的啊，有的女性也是没头脑啊。这个女孩说了，说我的大姨妈晚了10多天了，真要被上海饿到停经了。今天园子姐也跟我说吃不饱，好久没来大姨妈了啊，说大活人真要被上海给饿死了，不是被上海给饿死了，是被这种完全是错误的甚至是罪恶的这种政策给饿死了，是吧？有人说好啊，不错，就应该饿死他，是吧？谁让他是吧助纣为虐呢？然后这儿又有的看了吗？哎，还有这种标语是吧，这个标语上写着说海上疫情严峻，非必要不出海，然后落款是南澳党工委办事处宣。南澳是不是有个南澳岛啊？南澳岛是不是在汕头那边啊？还是说这个珠海有一个南澳办事处啊？好像汕头有一个岛叫南澳，我没去过啊，那会儿我姐姐住在南澳，反正他们有的人去那儿玩过啊，我没去过，因为我去我姐姐那儿每次待的时间都不太长啊，主要是那会儿我父母在汕头那儿，好像是汕头啊，是吧？海上疫情严峻，非必要不出海。说这个既不是实情也不合逻辑，这样的荒唐话啊，海上怎么还有疫情啊？这胡说八道吧，是吧？海上除了波浪波涛那还有什么呀？有人说片板不准下海，明清都演过。片板不就是是吧禁海令吗，是吧？那会儿还让渔民内迁啊，让沿海的居民是吧不让跟外界接触。中国又开始走闭关锁国的老路了啊。有人说把这个龙王都给送到方舱医院了啊。以后渔民出海也要出海证明了，是吧？说前几天有给鱼做核酸的新闻，所以说不让出海合情合理啊。也有人说这是在深圳的大鹏区啊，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南澳啊。说目前海里的鱼正在有条不紊的排队的做核酸当中，很可笑。